记者5月23日上午从厦门航空有限公司了解到，针对十架波音737 MAX 飞机长时间停飞造成的损失，厦航已向波音公司正式发函提出索赔。针对十架波音737 MAX 飞机长时间停飞造成的损失，厦航已经正式向波音公司发函提出索赔。2019年3月11日起，厦航正式停飞十架波音737 MAX 飞机，并将飞机停放于厦门和福州机场进行封存。这些飞机在厦门和福州机场进行封存停放，因为沿海地区空气盐分含量高，台风季节又降到，那飞机长时间停放可能对安全造成不利影响。厦航将在保证安全的前提下，把停产的737 MAX 飞机调集到低温干燥的西北地区机场停放封存。此前，南航、东航、国航已经就737 MAX 停飞向波音公司提出索赔。2019年3月，埃塞俄比亚航空一架波音737 MAX 飞机发生空难后，因短时间内连续发生空难，该机型遭遇全球停飞。数据显示，截至目前，国内航空公司共运营有96架737 MAX 机型。